大家好，我是林俊良教授啊。今天要谈的话题啊，就是有关吃素啊跟不吃素的这个问题啊。我们今天开始直播，然后谈吃素的问题，那我就必须先跟各位报告一下啊，我讲的不一定是对的啊，一定要这样讲，因为这个话题啊，其实比较有争议性。为什么比较有争议性呢？因为吃素的人他一定有特别因素才吃素啊，不是每个人都吃素啊。那长期吃素的人也一定有他的状况才长期吃素啊。那如果你要跟他讲说吃素有什么不好来讲的话呢，可能就会有一些所谓的抗拒性啊。那所以说我就必须今天要谈直播之前，先把这个事情讲在前面，就是首先第一件事情我讲的不一定是对的，第二件事情你可以自己衡量啊。那第三件事情不影响到你的所谓的修行跟持戒，好不好？那这样都 OK 的时候，我再往下讲啊，我们就比较不会形成对立面，不然的话就会形成对立面啊。因为我在别的平台上的时候，大概有提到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抗拒性太强了啊。好，那我们先来谈最简单的一个吃素啊，然后呢，有一个叫做葱姜蒜菇菜不吃啦啊，就是这些东西不吃，就是不吃肉以外，像葱啦、含洋葱啦、菇菜啦、蒜头啦啊，不吃啊，这些不吃啊，姜是有啦，姜是有啊。那为什么葱、蒜、菇菜？然后连这个洋葱都不吃啊，这个倒是怎么来的哈？其实这个是经文上真的有记载啊，《守楞严经》里面就一段讲到说，这些东西来讲啊，吃了之后会让你怎样？影响到你修行的心，这个心猿意马，你会开始会有冲动啊，会让你去做一些不该做的事情啊。那这个到底这样解释对还是不对啦哈？他就是说有5种啊，葱、姜、菇菜啊，然后呢叫做辛渠啊，那它不一定有毒素啊，但是这些过程当中呢，会像毒药一样危害你的身心啊。那有人讲说这个吃了之后比较会动肝火啦。啊，比较会起这个憎恨之心啦啊，然后呢会助长你去杀生啦、偷盗啦、淫欲啦、妄语啊等会毁了你的法身慧命啊，这是这样讲，这算是这样讲。OK， 好，那我们先来提一下，在那个阶段来讲，吃这些东西来讲，因为它是比较辛辣啊，所以说呢会让你比较有感觉吧啊。可是如果说你说辛辣来讲的话呢，我就来谈2件东西来讲，应该比这个更有感觉啦。一个是辣椒，佛教徒应该可以吃辣椒吧。第二个是咖喱，佛教徒也很常在吃咖喱吧。那这些东西来讲，真的都没有刺激性嘛？啊，好，那我们现在讲说，真的有刺激性的，大概不能喝酒嘛啊。但是可不可以喝康贝特跟蛮牛？这个问题来谈一下，康贝特跟蛮牛可不可以喝？它也是有刺激性的啊。那喝咖啡可不可以？啊，好，那我们就讲说啊，可以喝茶，出家人最喜欢喝茶啊，喝茶。那如果说以营养学的角度来谈的话，有刺激性的食物太多了，不是这几样，但是这以前就是流传下来，大家就是遵照这个部分。但是好来，后面我们有吃素的朋友哈，你要多包涵一下哈。但是像葱啦，尤其洋葱啊，像蒜头啦，像菇菜啦，这些来讲，它是营养成分非常高的蔬菜，它包括各种的矿物质、维生素啊，还有特别的一些激素，对人体都有很大的帮助啊。好，我们现在就是经过后面的研究证明这些东西对人是好的，不是不好的啊。那因为讲说有刺激性嘛，所以我已经说过了。那如果说这样刺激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最不健康应该是珍珠奶茶了。好，那个甜度那种有人喝珍珠奶茶已经喝上瘾了，有没有？好，喝咖啡有没有喝咖啡喝上瘾的？有。那你如果以佛教的戒律来讲的话，这些该断掉
但是为什么没有断？因为以前没有这些东西，所以经文上没写，所以没写就可以喝啊。还有刚才讲的辣椒、咖喱这些的九层塔这些的刺激程度，我相信乡村这些刺激程度绝对不会低这些辛辣，所以有当下包括讲进前有人在做一种熟的沙西米，知道熟的沙西米沾那个瓦萨比，请问瓦萨比芥末出家人可不可以吃？当然可以啊，教授，芥末可以啊。芥末没有刺激性嘛？这样这个慢慢已经让你理解起来了哈。来，我还是要再强调一次，一定要随时强调一次，我没有意思要跟吃素的人为敌我只是今天谈一些我们用就事论事啦，好不好？就事论事，包括你很多人喜欢听教授讲，就因为我常常会去引究一些学理来做一个推论就是让你用不同的思维去看事情，而不一面倒的情况下去思考。像刚才讲瓦萨比，好，那我会认为说，吃素的人，尤其受的他高级一点，看沙西米，沙西米是用蒟蒻做的，但它做的很像鱼，包括有一些鸡肉、鸡卷。这个真正跟鱼啊同款，这个足咸的，鸡更同款，这个足咸的类似这样子。还有素的牛排，这个美国麦当劳已经研究这种素的汉堡出来了，吃起来的感觉，它用大豆下去做的汉堡肉，吃的感觉跟牛肉分不大出来那是素的。那我们来谈一个思维说，吃素的目的是什么？就是我后面要讲的不杀生这件事情。就是怎么样有慈悲心这件事情，所以我们有时候本末倒置。好，我再拉回来讲说，我刚才从前面几样讲，葱、洋葱、蒜、菇菜，这些东西来讲，它都是非常健康、非常营养价值很高的东西，对人很有帮助的。但你就禁了，因为就是因为手嫩眼睛里面的虾子多，我袂当吃，是安尼啦安尼好来。你怎么等下要讲你的跋倒在地原来吃素这件事情是被人家设计的呢告诉你的讲啥？佛陀没有吃素，是后面有人设计他，然后呢，他想取代他的地位这一段你足少听到，我等下几站讲了我还在强调一次，来第二次再强调一次，我没有任何否定吃素人。我没有任何否定说你吃素是不好的而只是说你要为什么吃素要知道不要弄到最后的时候原来是一场误会这样吃素就吃的真正玩弄了因为没有得到功德，这样了解意思嘛有一个广告叫做大帽黑瓜嘛还很有名的老的明仔载吃菜有人吃早斋，那吃早斋是存了一种尊敬的心，对佛尊敬的心吃早斋，好事尊敬的心不要说因为我这个吃早斋能够希望累积多少功德，那有所求的就不是功德好，来，那我们来谈一下这个五戒的由来五戒一般来讲都一定要谈到这个佛教徒他们要守五戒嘛，不杀生我待会再来讲不杀生这件事情不偷盗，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好说的，偷盗就犯罪了，犯罪就会这个是刑事案件了不邪淫不妄语，对不对不饮酒这几件事情，当然喝酒这件事情又见仁见智了我们太多的这个研究当中告诉各位说，喝红酒适量的红酒对于心血管是有帮助的，每天喝适量的啤酒对身体是有健康的包括日本人喝清酒对延年益寿也是有帮助的。所以你说喝酒的目的就是酒后乱性等等，所以全部都禁掉，这些艺术感快。来，我从这一点开始把它切入去谈的时候，大家就比较容易懂五戒那个阶段我同意那个过程当中，因为在那个社会氛围当中，他必须来设定这个东西，让所谓的在家的跟居家的都能够遵守五戒，然后奉行十善的这一个所谓的
佛教的教规了啊。为什么？因为那个年代的时候，他就必须，那个年代的资讯不是那么发达，那个年代的人生活没那么多元，包括连电灯都没有，晚上就一定是睡觉，所以说尽量能够去鼓励这些事情，我都可以认同。好，那不杀生这件事情，我是最后再来谈。我先来谈几件事情啊，不偷盗啊，我从头到尾都支持，但是有时候你莫名其妙就在偷盗了。譬如怎么样？你用了人家一张照片。啊，你敢讲你的 FB 的照片都没有，都每一张都是有版权的吗？你敢讲的人有没有？举手一下。东北才绕赛沙缸啊，过来，你在用你的手机或你都没有去给人家下载 MP3 的歌吗？你有没有偷盗？好，那你讲就知啦哈，讲安尼讲的足清楚的，讲的足清楚的哈。包括我们很多的这个老师参加很多的社群，他是主张是佛教的，可是他贴了很多的图。啊，早安也好，晚安也好，假爸爸也好，这些图很多的图是有版权的，他只是把它拿过来，然后加一些文字上去。请问有没有偷盗这件事情？各位，按我来讲有了解哈。好，来不邪淫这件事情，那当然这个解释非常的宽广啊，就是夫妻以外的性伴侣通通是不合法的，甚至你有歹念看 A 片，那个也是邪淫啊。看到那个暴露的画面当中，产生那种不该想的那讲这的大家都邪淫为什么？你去看所有的媒体当中，为什么很多的女生会很红？前阵子有一个女生很红为什么很红？她唱什么歌都不知道，只知道她是什么孟子的孙女啦那为什么很红？因为她穿了那件红色礼服上去的时候，我们都没有看到她的脸，我们就看到她的长辈，这样了解吗？而且媒体开始都要报道，从以前到现在，胸大的人一定会占据很多的版面。他有没有脑不重要，他会占到很多的版面。请问有没有邪淫？有没有邪淫这个观念各位去谈那再来不妄语那你如果说妄语的话，那大概很多的佛教的师傅大概一半以上都要下地狱了。为什么？哎呀，妄语一大堆的啦白天也正地这事足多啦这不胜枚举那这个妄语有没有？那当然有不饮酒，这个我刚才已经讲过了好，那这个五戒来讲呢那个基本上来讲，它这个很多的说法，他说它是来自哪些信条？那目前我看的一个过程当中，大概是《阿含经》里面，尤其《杂阿含经》里面，他大概有提到，他提到说，我们就要去遵守这个你怎么样去避免恐怖远离颠倒梦想，你怎么去避免这种内心的那种不安？你必须先做到这五件事情。你这五件事情你都做到了，就不会有恐惧不安的情况这是福德他当初在这个社会员几数给孤独园这边咧讲道的过程当中，有讲到一段，因为地主咧问讲我安尼去拢会心头袂定烦恼东烦恼西唔知要安怎做请问这个世尊要安怎做才好时佛陀就讲你就这5项拢做到，你就袂烦恼。是这样子记下来的，这样了解意思吗？然后呢，还有10个善业你就做10项这5项莫做做这10项你就快乐这是安尼来安尼意思这是包括孔老夫子、佛陀，包括耶稣，都是跟他的门徒之间的对答，那记录下来的。论语也好，佛经最主要的19卷这佛经，包括我们的新约旧约的圣经，对不对？大部分都是这种跟门徒之间的对答而来的，然后写下来的他也不知道他当初讲什么，就像应该这么说啦，因为那时候耶稣也好，佛陀也好，孔子他们没有直播所以说有直播就没有这个问题，那就没有直播，所以他们就找一个地方的开一个这个叫做算讲庙口啦，庙口开讲你知意思大家来听的过程当中有人给写起来下载过程就变成我们讲的这些经典好，来咱就慢慢来过来讲一个这个到底吃素到时你讲去用咸海这件代志，我上尾再讲，我上尾再来讲我现在先来讲
吃素要吃的健康，吃素如果你吃的不健康，比吃荤还糟糕。那这一段我就不能说我乱讲，这一段是来自什么？来自美国他们很认真做了一个研究。这个研究是什么呢？这个研究他们经过很多人他有多少人呢？他就是大概4-5千人4-5千人，经过20年，他们的研究的过程当中发现那吃素的人有没有比较健康，跟吃荤的人有没有得到什么三高的疾病比较多？那做出来的这个研究就发现了一个很吊诡的现象。什么叫做很吊诡的现象？就是吃荤也好，吃素也好最主要的关键点不是吃荤吃素，而是有些东西不能够吃，吃了之后就不健康它的寿命就有影响。所以他很清楚的讲到说那什么东西不能够吃第一个，油炸的东西，油炸的东西跟癌症它是有直接关系的来，讲油炸，你就听到足侪食素食的物件拢煎过，因为无煎过袂芳，知意思豆粿啦、豆皮啦、豆腐啦，豆腐要煎豆干煎较好食过来再你看一个菜面顶的油所以油炸这件事情就是不健康所以了解第二个，太甜的东西也是一种不健康，太甜伤甜就对了所以我讲到这时大家就想讲什么叫伤甜譬如说很多芝麻酱一定要染甜有时候这个素食的过程当中你也感觉讲伊味素嘛常常就多类似这样的情形好，那我就嘛咱讲吃素有5种那比较需要注意的陈卡讲的讲你吃了很多的素肉啦、素鸡啦这些有油炸的，那再来添加很多的，因为那个口感那个味要较好的，所以吃素很多的盐、糖都过量，必要还要加酒精味精然后呢还有个香菇精提味那这个过程当中，反而很多吃素者他一样有肥胖、糖尿病、高血压、心血管疾病、高胆固醇。咱这摆咧听的大家都卖好笑。你有吃素的人，你真的没有三高吗？你真的没有拿慢签在吃三高吗？按你讲，咱就大家都有一个印象好，那吃素还有一个问题，他这个研究当中，他还出了一个我们必须要去面对的问题，就是什么？因为有几样东西是素食的，但是真的都不鼓励不鼓励大家多用像可乐、汽水那有些蛋乳素的乳酪、洋芋片、炸薯条、高糖含那个果汁基本上都是含果糖那这个过程当中它就是我刚才讲说，就是美国哈佛大学他们研究他志愿者研究有多少人？2万20万不是2万了，20万9千多人做这个研究调查当中那追踪26年居然发生了这种情况，说原来长期吃素跟吃荤的，它产生的这些心血管疾病或者是我们讲的这个包括癌症等等这些问题来讲的话，跟吃素不是最直接的因素，而是他吃错东西。就是说你吃荤吃素都没有关系，但是你像我刚才讲的是油炸类还有像碳酸饮料像这个高气死的那包括这个含糖的果汁这个来讲的话呢，都是一种对身体健康是非常不好那他们比较研究的过程当中，他们比较强调说，真正长寿的人，他有一种饮食模式，叫做地中海饮食模式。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地中海饮食模式，他强调的是以素食植物性的食物为主，但是呢，它都是凉拌，而且加橄榄油，凉拌加橄榄油最重要的是多吃白肉，尤其是鱼类少吃红肉。告诉我红肉是啥？村姑肉啦、猪肉啦，这就是红肉；羊肉这种红肉。告诉你讲白肉是啥？
鸡肉、鱼啊，这个是白肉啊。所以地中海饮食，他们发现了这个将20万9千多人的研究的过程当中，最长寿的是地中海饮食型的，而不是吃素的这我必须强调一下啊。但是吃素的过程当中当然有人讲说它有很多的好处，没有错，吃素绝对有很多的好处，但吃素却有几样事情是你没有办法去克服改变的，譬如说蛋白质的这个问题。蛋白质在身体是一个很重要的生理结构的组织它包括呢产生一些酵素啦、荷尔蒙啦那这个荷尔蒙的受体啦，或者基因的调节啦、转换蛋白质啦，包括未来增加免疫力、抵抗力，尤其抵抗霉菌跟病毒的入侵这叫做防御性的蛋白，这很重要而且是很多需要来自动物性的蛋白质。这个问题卡在这来。咱今麦要甲咱报告一下吃素食的人有拄到一个问题，会足困扰，咬生腺。咬生腺就是霉菌的问题。很多人说好奇怪呢，这个本身这个出家众那居然也遇到一个是所谓的念珠菌的感染念珠菌，怎么会念珠菌呢？这个师父出家人也没有性伴侣对不对怎么会有念珠菌这些问题呢？这个问题都浮现了这个当然很多都不方便讲，我这边就把它直接讲出来所以吃素跟人，我必须把这个人的构造说清楚吃素是后面一些教义当中叫你要吃素，那人这个动物到底是吃素还是吃荤的？来，咱现在来讲证明讲你是吃素还是吃荤的这都免收钱。看喙齿就知，看喙齿就知你敢知影讲咱拢总有几支喙齿有用的28颗还有4颗的智齿，拢总32齿32齿智齿到底有没有用？我们现在谈智齿，智齿是有用的在古时候的时候古早就古早进前，为什么人有生智齿智齿基本上拢改啦因为很古早进前人的食物件是足粗糙的咱讲一个简单的，你就听有迄甘蔗是无下皮，甘蔗是连皮连叶咧食安尼，你知意思？番麦是规个连咧内底番麦叶嘛，拢爱削掉伊，所以必须在你的最后面长出那一种很粗的臼齿，那是迄个咱智齿啦，迄就是咧磨，整个筋足歹要甲磨教授你讲我知原来人是吃素的不是安尼你误会来，咱今麦先来讲，人到了6岁的时候开始，囡仔虽然6岁开始会换喙齿他的乳牙开始掉了，开始找恒牙这个过程当中，咱拢总呢，它有8支门齿那门齿你不能讲说它是吃素的不能这样讲你看那个猫狗，它有门齿门齿那有8颗门齿，门齿是切东西。切到长就不一定是肉还是讲菜都爱切到长这个任何的肉食性动物跟素食性都有门齿，所以你别再讲咱就是吃素不是。好，来现在上爱面卡的是讲我们有8颗的小臼齿，12颗的大臼齿拢总这12颗包括4颗的智齿所以我拢总甲讲臼齿就是咧磨物件这拢总20颗犬齿的是咧吐白犬齿犬齿呢有4颗4颗，所以这个很清楚告诉你说，我们造物者造人，他就很清楚告诉你，你是安那5%爱吃肉食，4%爱吃素的。我安尼讲有了解意思等于讲你的饮食过程当中，你全部吃肉，那铁定不健康。我再强调一次你拢食肉，拢无食任何素食，你绝对无健康。三高一定找到你，什么毛病拢来，一定做早死，全部拢食肉什么拢食肉当然，这个先要谈生长的地方在哪里。如果你是爱斯基摩人，无植物他食，你就每天在食肉那爱斯基摩人有没有因为这样子平均他们年龄就比较短？也未必所以说
生长的地方不一样，但是大部分的人在温带、在热带，90%以上的人口在温带、在热带啊，少数寒带的，寒带那个大概10%，很少啊，所以大部分的人类是杂食性的。按照他意思哈，我卡讲的讲，你只有4支的犬齿，你有20支的臼齿啊，包括4颗的智齿，拢总就是食物当中食1份肉，食4份素食，安尼就是上健康啊。但是迄个过程当中，因为食的过程当中有食品加工的问题，所以有人咧讲咧讲好，多吃食物，少吃食品。食物跟食品有啥无同款？食品就经过加工制作精致化叫做食品，所以咱大家拢知影讲食这个糙米较好，对不对？啊，食这个精致白米较无好，咱拢知，但是精致白米好食，敢不是安尼？啊，所以这个过程当中，牙齿就很清楚告诉你，人他绝对是杂食性的动物，要吃1分的肉食，4分的素食。但是反过来谈，全部吃素好不好？就是我刚才讲的，全部吃素是会出现问题，就是这样。有些动物性蛋白质你没办法补充到的时候，然后呢，包括这个酵素啦、荷尔蒙受体啦、基因的调节因子啦、转换蛋白质啦，这些你都看不到，包括凝血因子啦，包括制造好的胆固醇啦，这些通通受影响，包括免疫系统当中很重要的白血球的组成啦、巨噬细胞啦、中性粒细胞啦、树状突状细胞啦、杀手细胞啦、嗜酸粒的这个嗜酸性的这个粒细胞啊，这些过程当中对于身体免疫系统有直接帮助的，那你长期吃素就是欠缺这个。我周遭真济，比如你听有几落拢是吃素的，我无法度改变你。但是我甲你建议讲，你若无身体健康吼，讲啥拢假呢？你知意思无？你若无身我后壁我想要甲要讲这段讲，其实吃素是这件事情不是真的佛陀的意思哦。好，我后壁讲这个时候我还在强调的是，我讲的不见得是对的，好不好？因为只有这样子，我们关系才会能够保持好。我基本上就这人为了宗教哦，你看我们为什么基金会成立的时候我老师真的没有，我从头到尾都没有想说变成一个什么超级网红或者是什么大师，我从来都没这么想，我从来都没有这么想，未来也不会这么想。我礼拜3的直播我也没有业配，我也没有在卖东西，我礼拜3的直播就纯粹咱朋友在报道，这样知意思无？因为我在2009年开始就不是2000，民国95年，民国95年是几年啊？2004年啊，2004年，民国95年，2004年啊，95年，2004年，是啊还是2006年啊？2006年，你看我讲的都糊涂。2006年的时候啊，老师就开始在做公益讲座，在做公益讲座的过程当中，我也没有任何的目的，纯粹是说，大家的朋友在报道呢。庙口报道啦，你知道意思无？庙口报道，我相信当初耶稣，我相信当初释迦牟尼佛，我相信当初孔子，他也是这样子报道的过程当中结果下听的人真多其实后面发扬光大是他的徒子徒孙帮他发扬光大，不是他们3个人那孔老夫子更不是他自己要把他发扬光大，是帝王要用天地君亲师，要用伊的物件来统治人民，所以把它发扬光大。所以你若谈清楚的时候，这些先圣先贤都是凡人，都是一场误会讲人就知后壁要讲吃素这样的就是一场误会你那规阵锁定那认真听，后壁一段听会到好，那我再拉回来，再来谈一下，谈说，因为你在长期吃素的过程当中，人造物就是很清楚告诉你，你不能够全部吃肉，你也不能全部吃素。因为你全部吃素的过程当中，你身体一定有些状况是不 OK 的。这样的，你这做家私的设备，当初倒的设备就是讲爱1份肉，4份菜，知影意思无？就是这个配比就是安尼。你这么全部改个讲，我这么拢无要加机油车嘛无一定会走拢水都无就无要加你最少嘛是会加悬。我讲这有了解意思好。
那吃素的部分有一个东西一定要补充的，所以说为什么说你要很多人到最后改成蛋奶素？因为维生素 B12 只有在动物性的食物当中有，如果你吃的是纯素，不吃蛋啦，不吃奶啦，那你就必须要吃这个维生素12的补充啊，尤其你若讲吃素的人又怀孕啊，然后产后的母乳啊，那你如果长期你那里的欠这维他命 B12 减少的时候呢，会导致孩子永久性的神经性的这个损伤啊。那吃素的话呢，很多人就是多吃豆类，因为豆类它有植物性蛋白嘛，对不对？那但是你要吃这些豆类很好，但豆类要加工，不加工不好吃啦。所以说3件事情你一定要少用，因为我跟你讲，所有豆类一定要去3样加了才好吃。第一要油碱，第二要盐，要有咸度，第三用甜来提气味，这是对身体健康上界大的损失。所以因为吃豆类就必须这么做，所以这个过程当中就会加这些东西，包括面粉做的面包一定也是高油、高盐、高糖，这都是面包是最不健康的东西。尤其你当然不可能吃白吐司啦，对不对？你要吃迄面包内底佮加一些果酱，佮加起司，佮加啥有无？这部分一定就会造成这些状况出来。好啊，教授安尼讲有了解哈，你若听入去，包括我刚才讲过说那个洋葱啊，那个蒜头，那个青葱，这些都已经经过很多的科学验证当中，是对人体非常大帮助。但是你们不能吃啊，是不是这样？不能吃。那我不能吃，当初的用意是不要引起你的什么非分之想。那又一样啊，你蛮牛也不要喝，咖啡豆也不要喝，对不对？然后那个气泡饮料也不要喝啊，因为那个都是刺激性很强的。我讲到这有了解了好来，即马说了要讲这个部分来讲是有较敏感咱就加减听我别讲，我讲的是对的我已经强调第5次了，我没有讲了，我是对的因为我就是收集很多资料来去了解说原来吃素是这么回事首先我们先来谈一件事情好了佛教徒都吃素吗？佛教徒什么时候开始吃素？我问题出来汉传佛教我们叫汉传佛教，也叫大乘佛教那这个我们北传佛教不是南传佛教往北传过去的佛教，透过喜马拉雅山传到中原然后再跨蒙古，然后在日本韩国这个北传佛教。北传佛教的过程当中，好像只有华人地区在吃素我如果没有说错的话，各位，他到了青康藏高原的时候，就叫做藏传佛教。藏传佛教好像是吃荤另外一种解释的是荒山雪地你要得吃草，牛吃草都无你人要吃菜，几乎都少的这个解释是这样。再来，我要问一下在座各位，日本的和尚好像也没有吃素这个问题出来有无来，咱今晚要来讲这个问题，有一点较敏感佛陀最早的时候，从来没有跟他的徒弟讲过说要吃素我最后的阶段讲不杀生我真的谈不杀生，因为那个更敏感那个留到最后再讲他说出去托钵化缘的时候，然后你啥你就吃啥比如头家娘头家娘我来给恁分来今仔倒披萨你就吃披萨肯德基的炸鸡就吃炸鸡你要吃胖老爹嘛会使这边鱿鱼羹就鱿鱼羹，你袂当算那比如说我们素经来讲说初一十五吃素，我都同意，尊敬的心、慈悲心的吃素，那是对的，那对。但是你不能把
吃素无限上纲，因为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不成立的，这样了解吗？是因为后面把它跟不杀生合在一起，所以你干嘛吃素猪逼安尼知无？因为吃素完全吃素对身体是无健康啊！我卡对喙齿健康，你听喙齿啊，1分荤食，4分素食，还有地中海饮食是最健康的，这个已经讲了。人家哈佛大学做20万人的研究出来用足清楚甲咱讲这样代志，安尼有理解吼？今天这段直播其实我是针对4个人做而已啦。啊，高修啊，你那真的是，因为我有4个很铁粉啊，4个铁粉哦，食素食甲足虔诚的，好、啊，我嘛足烦恼，我今仔这段直播做了，这个4个铁粉咱无去，你知无？因为啥啦？因为吼，高修你啊，我20年拢白收啊，无。完全无白收啊！我上尾先会讲一个故事来做结尾，安尼好无？啊，讲一个故事做结尾吼，安尼了解吼。好来，上早是根本拢无食素这个问题，好是安那会开始食素吼。这是佛陀有一个堂弟叫做提婆达多。提婆达多啊，这人野心真重，伊拢咧想讲吼，遐侪人拢咧听你咧讲道，对毋对？啊，我口才嘛比你较好，你较讲嘛，甲讲迄几句，我搁要讲英文呢，我搁要讲日本话呢，对毋对？我搁要讲客话呢。哦，举例啊，因为那时候印度很多小国家嘛，这个提婆达多啊，缘投比佛陀较缘投，嘛较降载。哦，人讲生甲就像费翔，你知无？因为他有混到啊那个比较。我们叫做北方民主哈过来口才嘛好，伊定来你看着这度，哦，你安尼信徒这济，我一定想办法，要安那来取代你，要安那取代你就对了哈。伊咧想讲我著看你吼，较注重的，你一定不会把那个衣钵传给我，我注重的就是迄个舍利佛然后人讲世界上巧迄个舍利佛。对不对？啊，无就木结连，我看你他一定会传到这2个啊，所以怎样呢？他那种愤怒的心、憎恨的心啊，就开始什么日益累积日益累积。那最后的时候，他就是假传圣旨，假传圣旨。伊讲佛陀有讲过啦这个都等佛陀圆寂了顺，圆寂了你知道？圆寂了顺，伊就甲你带一派。伊讲佛陀。要升天之前有甲我讲过，讲要证到真正的佛法，真正的佛法，爱修5戒，伊这个5戒跟那5戒无关系我必须强调，佛陀讲的是回答粉丝的问题，说哎呀，我会担心啊，恐怖啊，睡不着啊，会担心害怕等等啊，佛教讲你就去5项爱修做10项好代志这是我们在刚才讲的时候，那个经典是有记载，那是佛陀讲的，没有错。但是这个提婆达多，伊带一群人，伊就讲，我跟你讲佛陀讲要修佛法，要修圆满，又传一个正法落我。你若照我这个正法落去做，你才是真正会用得到真正的佛法其他其实那个舍利子就是舍利佛嘛，他最后很早就圆寂啦，他几个。能力比较好的徒弟理论上到尾拢加线体啦，拢毋是早死，无就是个性伤倔强，所以人对袂调，安尼知意思无我甲恁报告迄有当时你要头一个团体嘛会两个硬呢。我安怎讲会两个硬呢？阮出去佚佗，我若定来看到传直销团体因咧呼口号，因咧安尼爱的拥抱啥物因咧足厉害迄佗咧做有法度靠人愈靠愈侪人，安怎意思我就是无迄个能耐，因为我这人咧讲的土地，你知意思老师无迄个能耐，而且工作趁白，也无咧做生意，就干那要交朋友尔，所以我无法度像遐个人，我都弄一个僧团这么大。但是这个提婆达多就是最早有这种传销人的特质，安怎意思？伊就讲来我跟你讲注意听要修佛法，修5戒。这5戒拢做到，佛法就来，毋免艰苦读佛经写，迄足麻烦呢，慢慢一个慢慢静做，5项代志你做到，
我就得到真正的快乐。哦，大家讲哇，简单啊，做5项呢。第一，一天食一顿，过午不食。哇，我讲的无一定是对啊哈，我讲的无一定是对啊。我必须强调一次哦，无告诉我第七足侪人诶。为什么？因为哇，因为大部分的师傅都是过午不食啊，这包括。这个有时候看历史就这样，越看越仔细哈，看到最后的时候可以起惊，因为什么？这一个人他好会搞团体啦，所以就是伊不是讲伊就是我都苦人安尼啦，我都去做布道，像这个人真正讲比佛陀较厉害啦。伊个为了讲都这个正法来，第一过午不食，一天食一顿，哇！第二袂当食盐，哈，袂当食盐啊。第三注意听啊，穿衫爱穿长衫、长枪，爱砍头、手拢爱砍起来，砍起来安尼，来，上尾一项上爱重要，听没有？袂当吃荤，要吃素，不杀生啊，要有慈悲心啊！哇，讲到这的时阵，大家安尼听到安尼，心肝拢食糕啊？为什么？简单啊！非常简单的，所以我们有一个门派啊，有一个门派就是说一心两南无阿弥陀南无南无，那是一个宗啊，一个宗啊，我不讲哪一个宗啊，最简单学佛最简单。我告诉你，学佛很难的啦，太难了，难在哪里？我常常在解释嘛，佛那个字怎么写？一个人，在一个是非的非，叫做非人也。什么是佛？因为佛不是人。因为人跟佛最大的差别在哪里？人有一颗心啊，那颗心是日夜均生烦恼的心啊，所以佛叫我们不叫人啊，叫众生。众人日夜均生烦恼，你要放掉那个心啊，生烦恼的心啊。哎呀，怎么放掉生烦恼的心啊？不杀生，对不对？不妄语。不邪淫，那个五戒嘛在做10件善业，这是不得供的啊。那你怎么我最后再讲杀生最后再讲杀生。好来，那我还必须强调，佛陀说不杀生不杀生的，我后面再讲这个部分啊。好来，伊那个念到顶讲，咱食素都袂杀生，袂杀生咱就有慈悲心一天食一顿这个莫食盐。衫爱穿长长，过来就是讲人来甲咱配喙换配这边，咱甲切掉。这个人的喙要拍这边，这边讲拍，意思同款就是怎样不变你跟我讲什么，我就是不跟你逞这个口舌是非。哇，讲原来讲，即马大部分的宗教拢是这个，所以即马莫讲信释迦牟尼佛，爱改信。提婆达多，不是阿弥陀佛，提婆达多，你知意思所以我常在讲说有时候书读多也没有什么好处呢。书读多就是很多事情去看仔细之后来再讲说，你看我再讲一次第6次，我讲的不完全是对的，因为我这样会跟很多人都听起来说，哎呀，教授你好啊呢。几十年的功夫拢白修他也是来自佛陀，只是他在诠释上不同。就如同各位，你看基督教的一本圣经，对不对？有新约有旧约大部分的基督教都是看新约。那每一个牧师对圣经的解释不是都不一样吗？所以基督教的依照牧师而成立很多教会，不像天主教，天主教就是罗马教会就一个无天主教一个尔无。我那基督教足济台湾上大个长老教会干不起来呢？其他的什么教，只要你是个牧师，你只要解释这本圣经，你怎么解释怎么对你就是顶信徒。佛教也是一样什么宗，那么多宗，就是我来解水啥？有2种，一种是经典仔细解释，一种是啥？佛陀给托梦，我灵感，我想到的咱台湾的道教佫不得了，佫甲天下众神全部甲加到顶，你知影讲的意思嘛？那包括人讲说三太子、哪吒三太子，弄到最后还找不到这个哪吒三太子，也不是佛教内底的物件，是印度神的物件。包括观世音菩萨，那是武则天甲迄个什么
伊人一边波斯的女神啊，摕来甲伊上落去讲。所以你一看的时候，你就这样说，其实修行修什么？修自己的心啊！这个提婆达多啊，一讲啊真多啊，还包括把那个什么取代这个八正道，然后呢分裂僧团等等。但是伊到尾时阵伊我都甲这些物件时个讲啊上好，伊个讲伊几项就好啊。第一，过午不食；第二，袂当食盐；第三，食素第四，衫穿较长的看头看面；第五，不辩驳。这句不辩驳就厉害了，要求厉害的。不辩驳不辩驳，我不存口舌是非，那就不用辩论。为什么？你看在密教的时候，那个藏传佛教，他们大部分的僧侣辩经辩论所以他们在密宗的佛教里面他们有一个博士学位叫做格西所以基本有一本册叫名叫做《当和尚遇见钻石》，有一本册美国人去喜马拉雅山读这个佛学院，读个博士叫做格西包括玄奘当初到西天去取经的时候，他为什么可以经律论摕3个博士？因为去辩经辩论那个过程，对不对？真理越辩越明大家来这个上厉害，对不对？毗婆达多伊讲莫甲人咧批评，咱就点莫讲。这点我咧讲足济你这个传直销嘛真厉害。那你讲这样来讲骗不辩驳，好的产品吃了之后会用身体用良心会去介绍什么就够厉害，这个这个模式这个模式好来上尾要做结尾进前，我就是要套进去叫不杀生来做一个结尾你好不不杀生。各位，之前有一个粉丝问我说，那个蝗虫的灾害蝗虫一来几千万只几亿只要安怎赶走？来，咱就吃素的好不？有够多吃素的，蝗虫来一届来几亿的请问要安怎做啦？要安怎做？你甲我讲要安怎做？内口的物件拢食了要安怎做？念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南无阿弥陀，阿弥陀，观世音菩萨，蝗虫就不要了，是安尼吗？过来，各位，这阵有一寡叫做高压叫做琉璃蚂蚁光线就来拢来足济。我看迄天电视咧做用火咧烘安尼这拢杀生各位，我比较支持的，这历史上有几个人除了这个哥白尼他说地球是圆的以外那还有一个人非常我觉得是非常有智慧，他就是达尔文。他说物竞天择，当一个物种过多的时候，它一定会，这个就是一个宇宙创造中这个星球能够持续绵延下去的状况是这样。我们讲的说护生保护生命，有些面临绝种的，我们不能让它绝种包括讲苗栗有一种酒后的鸭鸟啦，酒后石虎不能够绝种石虎绝种会怎样？因为它一定的生态平衡点会出问题嘛。食物绝种要鸟气一点多嘛，对不对？鸟气多时会传染什么？很多的鼠疫，那讲鼠疫黑死病的鼠疫我前几集咧讲的时候，你有听到？上早之前不知道黑死病是来自鼠疫不知道是老鼠身上的跳蚤，他们老鼠跟跳蚤都不会感染，然后跳蚤咬到人的时候才那个叫做鼠疫杆菌，然后呢让你本身开始生病，然后开始内在出血规个人肉拢变乌，叫做黑死病。迄时呢，解说讲有魔鬼咯，什么货，讲规堆，对不对？到尾才知影讲原来是这个鸟气的问题。所以生态平衡是什么？维持一个生态的平衡。这样了解意思吗？我那天也提过说，当澳洲原先都没有兔子草很多，英国人掠20只兔，20只兔去讲兔去草食袂完呢，繁殖这兔嘛会使打猎的时候可以猎兔，对不对？结果去100年的期间，兔上亿只，草全部食了，到最后怎么办？各位打猎都打不完最后要什么？用一种人的合成病毒，这种病毒袂毒到人，但是毒兔甲头死了解意思无？那这个是不是杀生呢？
所以这个很多的一个观念上来讲，我们讲的说，你不要去做那种残忍的事情啊，把你这一件事情建在他的痛苦之上，这叫残忍的事情。这样了解意思哈？好，那我们这样谈下去，就会跟所谓的这些不杀生、吃素的、护生的奉献的这些团队就有很大的你的的东你就不要，你像那个鸡很残忍啊，猪很残忍啊，牛很残忍啊。各位，这是一个产业啊。我还是回到最原始的点啊。你譬如说我为着生命，我会当牺牲我的无要紧，我就得一寡慢性病拢无要紧我拢接受。我们再来考虑一个问题：如果全部人大家都接受吃素这个观念的时候，你知道地球有多可怕吗？就像我刚才讲那个澳洲那个兔子的那件事情就好了。所以唔免甲专门人今麦开始大家拢接受今麦大家拢接受，地球不到100年全部物种就全部就不得了了，无物件人家吃啦，安尼啥意思所以食物链是很重要的我先不谈对跟错我先谈一个观念的问题。好，那杀生的部分我不能讲太多，讲太多就很多的冲突点出来，连我4个铁粉到时候都跟我说再见那我今天是针对事情而谈论事情，我没有任何贬低说要去杀生等等。我上次到高雄地方高等法院去演讲完，我有个粉丝他问我一个问题，我如果没有说错应该是法警了他在讲说这个他有那个同学他在监狱里面是要执行死刑的虽然断了时卡连弄一张1000块绑的给他搭瞎了但这样是不是杀生呢？来问各位，执行死刑算不算杀生呢？这条圣像所以这个问题太广泛了，谈不完。那我最后呢要讲一个故事来做结尾，这样好不好？讲个故事做结尾，我也送给所有吃素的人，所有念佛的人。古早时代在前往喜马拉雅山的这个等于是四川现在以前叫做康定我们叫西康省那较老的西康省是倒一县了康定一个所在，那现在康定已经属于四川省了在康定再上去的山上呢，有一个老婆婆她整天在那边念佛那有很多要到喜马拉雅山去求道、去学佛甚至有人三跪九有人还行几步，因为密教有行三跪三拜三跪9叩有无就行者就拍落来，搁负者有我咧讲你拢听有意思就迄种藏传佛教有无？行几步行一个礼行几步跪了规身躯吐病有一个他就很虔诚，他要到这个喜马拉雅山去求道他走着走的时候到已经天气很晚上已经大概7、8点了，太阳都下山了。他在这个山头就看到对面那个山头金光强棍嘿呀，那一定有高人在那里所以怎样特别绕道讲起想说那个为什么那山头金光强棍过去看到一个欧巴桑一个白发苍苍一个女人在那边念经念经的过程当中一直爬门头看，嘿呀，好神奇那个豆子他摕2个碗，一个碗是放豆一个碗是空的，他刚念一句咒语，豆跳开，嘟，那咧变魔术同款，夭寿厉害，规间超出金光闪亮棍。当伊念经念煞的时阵这个欧巴桑回头讲，哎呦师傅来你要斋饭吗？还是要喝水不是啦，这位大德我想要来请教你是念什么经安尼这厉害？我看你的豆一个跳过。伊讲我就是念迄个大明咒大明咒因为我少年时代阮人甲人起冲突结果呢杀人杀人了时阵去用掠去判死刑我的囡仔伫细汉破病判死刑了无几工，我这个唯一的囝嘛破病来死，所以
装个生的就咧甲我讲吼，我这个人吼克夫克主啦，命太硬咧，我就感觉呢足艰苦诶，我就想要自杀啦。生的甲我讲吼，你免自杀，你就专心念六字大明咒，念的过程当中吼会消毒罪恶，嘛会互这个往生者成为极乐世界，生的迄个大明咒，六字大明咒。要安怎念？我毋捌字呢。来，我教你念一届。伊就教我念吼，我就甲听起来，我就开始念安尼啦。安尼哦，请问大德，你无你去念一届我看觅？伊讲，我念唵嘛呢叭咪吽。哇，这个时阵，这个出家人当场笑出来。哎哟，欧巴桑啊，你念唔对伊啦，毋是唵嘛呢叭咪吽，唵嘛呢叭咪吽。我念30几年啊呢，我拢念唔对。哎哟，我罪过拢无法度消毒。哎哟，我嘛无法度，互我的囝甲阮翁哦，生活极乐世界。哎哟，罪过，足艰多谢师父你甲我纠正，我拢念唔对。伊想讲就好事就变唵嘛呢叭咪吽啊，毋是唵嘛呢叭咪吽啊。当他转身的时候，欧巴桑开始佮刀仔摕来开始念唵嘛呢叭咪吽，刀仔跳袂过啊，会甲摕过。唵嘛呢叭咪吽，伊一工拢爱念，规一道的刀啊呢这个和尚要去喜马拉雅山求道，这个人行2-3步，回头一看，哎呦，规间厝那暗迷蒙啊，去看觅是安那，看唵嘛呢叭咪吽，刀仔跳袂过，甲摕过。伊讲毋对啊啦，我错了啦，罪过啊！所以甲欧巴桑讲，欧巴桑，哎呦，师父，安那啥代志？我甲你骗的，我是要考验你对三宝的尊敬，对三宝有信任无？我故意甲你骗的。其实唵嘛呢叭咪吽才是对啊，你念无毋对，唵嘛呢叭咪吽较对，唵嘛呢叭咪吽，迄我是后壁甲你讲的。哎哟，佳哉哦！我30年的功夫拢无白收，哎哟，真正听到到欢喜，师感恩。这是唵嘛呢叭咪吽，刀仔跳过，唵嘛呢叭咪吽，刀仔跳过，厝诶金光闪闪。讲煞啊，听有听无还是听无？安尼有了解无？学佛不在形式，在于你的心。你讲是不是？俊良教授的频道在 YouTube 有上千则的影片，请你锁定我的 YouTube 那你就搜寻林俊良教授或者林俊良教授，或者天天好报，记得打开订阅，打开小铃铛。你一定要按订阅跟小铃铛你可以看到我影片，无你跟他看一概念打小铃铛打开之后，每次新的我2天就一则新的，有时候每天都有一则新的，你就可以收看到了那我的这个FB 好，很好，非常好，你按个赞，加入我的粉丝团。那我有2个社群，那的社群我待会贴在下面，好不好？你有空连结进去。那我的社群比较特别我的社群我们就是讨论事情，不要贴图，不要贴早安，不要贴一些无关的事情，也不要贴一些大道理，好不好？学佛的目的就是放掉生烦恼的心。学佛的过程当中，必须经过菩萨道。什么是菩萨道？菩提萨埵就是要有慈悲心，要有智慧。什么是慈悲呢？不伤害别人。什么是智慧呢？不犯重复的错误。我想今天晚上跟大家分享，就分享到这边，各位晚安。